好，另外带您看到则是股东会陆续的开跑，这小股东们也是忙着来换赠品，而今年最夯的到目前为止啊，应该就属中信金所送的闷烧罐了，这市价大概要2000多块钱，但是也有小股东抱怨啦，这赠品跟股价似乎成反比。来临，小股东们拿着股东通知书，抢着兑换赠品，但恐怕几家欢乐几家愁。哦，米啊，白米啦，不错不错，这个有大黑，还可以啦。最烂是这个华泰的这个吧，这个什么什么套子吧。好坏赠品参半，友达今年送出白米，宏达电送保温杯，联电和宏基不约而同都送出环保购物袋，开发金则送锅子，但今年最夯的就属于这个。中信金要三千股，换公司的东西，炖锅。抢着要换中信金赠品，不少地方更是换到缺货，因为中信金今年送出市价2280元的闷烧罐，让小股东们非常满意。比一般的还好了。啊，有的50块的，有的什么几颗电池的，那个连车钱都不够。今年好像算中信送最好，我自己觉得。是。赠品好，但恐怕和股价成反比，因为从今年4月17号到4月30号，中信金股价一口气从19.45元跌到17.95块，这跌掉的价值似乎就和闷烧罐价钱差不多，难怪有人说羊毛还是出在羊身上。三立全林松彬丁新亚台报道。